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要你观察下面的四肢啊，然后来求呢这个等于多少？我们看哦，这里总共有多少呢？总共有八个四肢，分成两组了。第一组的话哦，第一个数跟第二个数差一，这个都差一啊。第二组的话，第一个数跟第二个数是差二，这个都差二。啊，第一组的关系式的话，就是说哈，这是两个数相乘。两个数相乘的话，这个哈，这个好像有点问题，这应该是减一的哈，这里有减一。它的规则就是说哈，它的结果就是说，二的话跟它一样，啊都有个减一嘛，你看哈，这四跟它一样，都有个减一，这三跟它一样，也就是说哈，就是说这样讲完了，就这如果是差一的话，就是 n 平方了啊。减掉呢 n 减一的平方哦，这个是等于二 n 哈啊减一啊，它有这个关系式哦。它们两个如果差一的话，那结果就是两倍的 n 啊再减一啊。啊这个的话呢，它是差二哦，三跟一差二嘛，这个都差二，差二有它有什么规则？这二是固定的，但是三的话呢是前面，一的话是后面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它是差二的话，就 n 了哈 ，n 平方减掉多少呢？减掉这个 n 减二的平方的话哦，这个就是两倍的，然后乘以多少？乘以这两个相加，那就是2 n 减二。它有这样的规律哦，就是 n 加 n 减二，就是说这两个哦，这两个就是这两个呢相加了。好。那我们就利用这个规律哈来算这个数。好，79跟78哈这两个差一啊，就79的平方嘛哈，减掉78的平方。啊，这两个差二，哦，51的平方减49的平方。那这个带第一个呢，带第一个关系式，就二乘以多少呢？二乘以79。啊，减一了，哦，这是第一个。啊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加多少？二是固定的，乘以多少？乘以这两个相加，51加上49。好，那这样的话等于多少呢？这样的话呢，再加起来多少？加起来是100，所以是200。那200的话，这是。79乘以2 29是8 15 158 158减一是157，所以是157加上100，所以等于多少呢？这我哪里有算错啊？这个是那是257哦，这应该是257吧。二乘以多少呢？二乘以呢79嘛，哦，啊再减一，没错。我们计算机算一下，二乘以79，减一，再加多少呢？二乘以多少？括号51加上49，括号等于。哎，它，啊，怎么是357？哦，没有，这是100乘以2的话，这是200。357才对。哦，应该是357的。哦，这100乘以2，200。所以答案是357。